各位，好久没有玩 Grassroots 啊！真的好久没玩了，真的超久没玩这款游戏了，因为都在玩其他游戏，废话。然后现在大家都知道现在圣诞节嘛，所以会有这个。然后现在时间是57分，刚好Oh my god！赶快来看一下，会有果实，但是应该都是烂果实。希望可以给我个重力，这样就可以换大佛。还会消失？Seriously？真的是，没关系，我们来这边看一下我们想要的东西哈。我们想要什么？我们想要雪橇啊，1000。我们看一下我们有多少。哇，现在改了，现在都会是这个126。我们还要刷多久啊，各位？好不好？今天我们目标就是刷到1000糖果。虽然我觉得你这一集应该不可能，但是好不好？我的目标收集到1000糖果，因为我原本有一个账号已经收集到1000糖果咯，只是没有忘记来买，然后账号被封了。然后呢，我们还有一个就是一直要的目标啊，就是我爱狗狗等级比我高这么多，我退坑了蛮久，然后他现在等级比我高太多了吧？但是他赏金很低呀，我赏金比他高，我2.54M，他一直掉，他跟我讲电话，然后一直掉赏。那我们就赶快去不小心按到，我们赶快去刷糖果吧。然后虽然我等级够，但是我还是要用传总管比较好聚怪啊，没有错。OK， 我们就直接开打吧。OK， 马上就秒掉一波了。来，我们待会就让你们看看地包天星有多强。这是有的，这个没有，很多都是有的。我们来啊，OK， 都砸到。你谁啊？过去。OK， 好简单哦。我伤害变那么高，BOSS。我们先来打 BOSS。我们地包天星有了。OK， 那就轻松打了。哪里？控制技，我讨厌控制技。我也用控制技。飞起来打比较爽。X 技超爽，然后继续在空中虐他。我又有地包天星了。又拿到糖果。哎呀！他偷拉我还在空中。都没有人来打我赏金是不是掉一点？没关系，掉就掉吧。再低也不会比我爱狗狗低。然后我想看一下我伤害的。这什么东西？不知道。
你都看不到我伤害，好烦。我想看我伤害。OK。哦，丢下去。想看我伤害哦。这样啊。Oh shit! Oh shit! Holy shit! 好，等一下。怎么那么卡？怎么那么卡？对啊，怎么那么卡？认真模式。按错记还认真模式。完全没有要打哦。我超卡，等一下。为什么那么卡？来。OK。哦，有点太卡了。好卡！等一下啊！什么啦？这太卡了吧？让我上去呀！Holy shit！最好是啊，我怎么都飞不起来。它怎么那么卡？忘了。怎么那么卡？这游戏，我的游戏是不是有点坏掉了？没错。这么卡，要打个嗝啊！我都忘记我可以边攻击边移动。哎呦！为什么我都放不了招式？我普攻坏掉了。我刚才说什么？我招式怎么那么多都坏掉哦？走开！我快死了。然后我一直挂，我地包天天一直去不了。哦。来，在上面偷续。地包天星，色小乐色。好爽，超多。你去便便啊！真是，OK，你就卡在那里，让我很好，就不要移动位置哦。我普攻真的坏掉了，普攻坏了，什么啦？刚刚有点不小心录到其他人的声音，但是别介意。打这只怎么打这么卡？不小心失误了不是失误了，讲错了，太卡。你不要突然离开哦，你突然离开，我会 OK。怎么才10个？我打那么多次，死那么多次，才10个，你故意的吗？你们刚好可以练一下等对呀。普攻坏掉了这样。
普攻坏掉，那么荒谬，怎么少一只？哦，为什么这么衰？走开。OK， 这几只啊？这普攻坏掉，玩个的啊！不过这普攻坏掉很烦呢。重力管道。看。距离怎么这么短？距离好短，距离好短，攻击距离怎么那么短？短的让人心痛。唉，喵，爽哦！那个地包天星可以放哦，告诉你们有多扯。来，我们马上过来。我们连普攻什么垃圾东西都不用了，好不好？直接这样子，我们就直接这样子，然后改变视角看一下，都复活了。OK， 结束，全挂，信不信？哇，好多只！怎么没有打到你们啊？怎么没有打到你们？上面还有人。他跑了。他是没有糖果的，就是别倒了，别打了。为什么我普攻坏掉？烦呢、普攻坏掉，只能拿这些炸。开见闻色。这里有，这没有。普攻坏掉，好痛苦。走开！怎样啊？怎样啊？怎样啊？人。怎样啊？怎样啊？很勇是不是哈？真的是1340的，没有问题。冲到中间，就完事。我带你们一起爽，其实可以在上面偷偷放招，biang，好爽，超爽。我们偷偷看一下我糖果几个啊？我们怎么刷那么少？我们都在打 BOSS， 然后 BOSS 没有掉。突然想到，我们好像可以去一海刷，不用在二海刷。对，我们可以去一海刷。那我在这边刷个的，我可以用脚，等一下忘记了，可以用脚揍。我可以用脚揍，我都忘了。BANG！OK， 套利哦，伤害怎么那么低？黑角伤害可不可以高一点？来，见文字 OK， 很好。来，这样伤害给我高一点，很帅但很烂。
走位，超帅走位，但是伤害太低了啊，太丢。好像是一海，好，我们去一海找那些 BOSS。好，我们去一海 ，OK，go go go。哇塞，现在重力那边已经改那么多了，没人看都不知道。然后这个飞行的音效好吵哦，这个熟悉的音乐，哦，熟悉的音乐，音乐，什么音乐？对啊，就音乐啊。我刚讲医院，这也没有怪，被打掉是不是？我们这边也有一些 BOSS 啊，可以来打一下。然后我重力，还是非常高的。我干嘛来这边？哦，这个音乐，好怀念，很久没有来了。哦，好吵！唉，怎么那么吵？我们来抽个果啊，抽个果子。哦，个十百千万十万20万，个十百千万10万100万200万。哦，好酷好酷！重力，你在跟我开玩笑吗？你滚吧！我看一下现在有卖什么。虽然这个我绝对不会买啊。哇，血血。怎么上来了？4000 RB 什么？血好贵哦，个10百千万10万100万240万，谁要给我永久果？好，不管了，偷偷的列个赏，偷来列个赏。来，比看谁比较死点，乐色。来，那有一个人没找到，去哪呢？对，哎呦，你想来挑战我吗？武功坏掉真好烦。你是来挑战我的吗？可恶，都不开 PVP。这边的怪会有那个吗？音效好吵，这里怎么都没有挡果？不给糖就捣蛋哦。这个有。啊？不是说有吗？哦，是要等差不多是不是？你这个垃圾，你这个垃圾，敷掉糖果是不是？叛逆了是不是？真的叛逆。我生气了，我要来猎赏，虽然我才是猎不到。这是 PVP 游戏，不开 PVP， 玩什么玩？真是。哦，好怀念这里哦，这里超多哎。
好想打哦！打一打，做做样子。耶，拿到好多糖果，一颗都没有拿到。来，我们下去放个地爆天星，就直接回忆海啊！来，我看你们几个很欠揍嘛，对不对？不知道吸不吸得到，但是还是放一下。2只 ，OK， 非常棒，我们走了。棒！好棒！到底谁在那边乱叫？啊，原有这只哦。哇！哦，可以买这个、哦。哇哦！我今天明明就是来刷糖果的。哇！好了，不要了。我没钓竿呢，走开。钓竿，这里可以钓鱼吗？啊，没很好。Perfect。各位不介意我在这边钓一下鱼吗？介意吗？哦，有了。哦，这样啊。哦，钓到一条鱼。鱼吗？你在背包吗？我没有玩过这个。新手哦，鱼耶！不管啦，回忆海。让这个音乐吵死了。我们弄海盗啊，因为这样才能看到我爱狗狗。我以为有隐形人。这样是不是完全没有糖果的？有这样新手很好刷新手超好刷我好想当新手哦，怎么那么卡？应该只有 BOSS 可以刷吧？不要跟我讲 BOSS 也不行，然后来个的啊！我们去找佛朗机哈，我们来找这个好了。OK， 我们去监狱很多 BOSS， 希望有很多糖果，我希望可以拿到糖果，我没有拿到糖果的话，这部影片就这样结束了。没有错。等一下，有人呢，有新手。我们他在打 BOSS， 他打的是有糖果的 BOSS， 他打不赢，没关系，帮个新手好不好？有糖果，还超多糖果，这 BOSS 有糖果，还行哈，耶！怎么没东西？没东西你就不用活了，真的是。抱歉，杀掉了，抱歉。我终于刷到 BOSS 了，但是没糖果，该死！都给我过来！3只 BOSS 没有一只有糖果是什么？3只 BOSS 没有一个有糖果是什么？什么东西啊？怎样？想干嘛？怎么少一只？我没有。你什么意思？从头玩什么意思？他们人呢？消失了。一群垃圾，真的是，呵。
打不掉这棵树，算了，下一个是武器，有了，两只，很好，非常棒，非常的棒，两只都有，好，没有关系，可以这样子，呜呼，好多糖果，但是一次怎么刷那么慢呢？好想要直接杀自己的怪啊！但是这里的怪都没有啊，然后现在又没有，是不是想故意惹我？三只都出了，没有一只有，哦，真的是故意惹我啊！对我放招是对我不尊重，放不了招。对我这么不尊重什么意思？问你会，你打我，我不打回去，真是客气了不好？还打，让你打了吗？好笑，我应该可以剪个片，然后做个东西，做个影片。好少了，这么少的钱呢、蓝色的1900，好了，下一个是武器，好像又没有。嗨，兄弟，我打中他了，感动，打到他了。我龙果叫你跟我抢怪了吗？这个人很勇嘛，原来是高手，那我认真了。怎么想说是高手，我认真了。啊，人怎么消失了啦？还拿不到赏金，烂了。我要糖果。为什么？哇！为什么？我都没有糖果，就200个糖果。我们继续说，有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我们就我刚外挂是不是？在这上面躲在树上，然后我一直按到冲刺。刚刚是外挂吗？躲在树上的了，有一个躲在树上。走开！哎呦喂啊！怎么突然卡了一下？是外挂想把我踢出去吗？别搞！唉，糖果真难说，好难啊！我爱练武装色了，用脚练好了。慢慢练武装色。好了，我们继续刷了。不气馁，没开武装色在练武装色啊。这样可以练吗？我这样慢慢打。好了，我们继续练。先让我打完这一只。我放弃。都没有东西。我礼物，宝箱。然后赶快，
怎么图那么卡？这 graph 的其实比较简单。开一下这个，好了，都没有东西，都没有糖果，为什么都没有糖果？我我我我我我，各位观众，是不是因为你们哇升等？搞不好弄这个升等升比较快，没弄到。对啊，会不会其实挖这个挖比较快，升等升比较快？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先到这边结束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点赞加订阅。我们下部影片见。我这只有点哇哦，什么酷诶！哎呀哎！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